哦，今天一大早起来就有2匹马在这边，一边吃草还在一边叫。这马身上还有编号呢，8277，这是8277号码。小白，不要下去啊！然后这马我看了一会儿，它啃草的速度真的挺快的。你看，它那个啃草就是很有力的，听到没？都能听到它把那个草啃起来的声音。马好像也挺乖的，我走到这边来，它也不怎么害怕。那个骆驼有一只白的呀，当中那只是一只纯白的骆驼。这边的牧民他养的这些动物都养得很好的，像刚刚那个马也是很干净的，昨天来的几只小牛也是很干净的，很健康，很干净。我发现这个马身上除了有编号之外，它还有个小纹身呢。小马，来让观众朋友们看一下你的纹身，看到没？它这里刻着一个立字。啊，另外一个就没有，因为这是一匹小马，它比较矮吧，这个马还没我高呢。这一匹马好像跟我差不多高，看一下。确实，它的马头比我还要高呢，好强壮啊！哎呀！我刚刚在河边洗锅啊，然后今天的水就很清啊。我突然间发现水里面有好多鱼啊，小白你别过来。然后有一条游到了我的锅里面，看到了吗？像是小青江，但是感觉眼睛不够亮啊，会不会是石纹鱼？反正就是这个小鱼。河里面好多，一群的。嘿嘿，赶紧把它放了。都在这个水边，都在这个岸边，这样一直在游。我刚刚在洗这个米饭的锅嘛，可能是有一些米掉到水里面了，它们闻着那个米的味道就来了。洗了1-2分钟，我发现这个石头边上全是这个小鱼，然后我这样一咬，哎，就有一条鱼进来了。这也有一条。然后小白在边上在给我疯狂的耍这个水。你看这里1、2、3条，都在这儿。它这个鱼好像没什么防备的，不像有些鱼就是手伸过来它会逃掉的，它并不会。哎呦，你这个狗！它就是故意的，故意不游。好了，做了个很简易的捕鱼器啊，就是把那个瓶子切开，然后倒过来放就可以了。现在去底下放了些米，这个底下放了些米，我现在找个地方固定一下，然后捉一些鱼给大家瞧瞧啊。好了。我在下面这瓶子里面也垫了块石头，但是我看了一下，鱼应该还是可以游进去的啊，不知道能不能抓的。过个几个小时再过来看一下吧。我过来看一下有没有捕到鱼，结果捕到了一根草。我看看有没有鱼啊？没有。我换个地方哈，我把它放到鱼多的那边。来看看有没有鱼。
诶，这里一群一群的鱼，怎么都跑了？少了好多啊！哦，抓到了，我已经看到了，嘿嘿，抓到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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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呀，我拿起来的时候小心一点。哎呀，你们看，2条，从上往下看，看不清楚，因为这个水比较浑浊。抓到了3条，3条，3条呢！你们看，1条、2条，后面还有1条、3条，对吧？抓到了3条。哎呀，也不知道是什么鱼啊，反正从侧面看，跟我家养的清江鱼挺像的，但是有点小，而且眼睛也不亮。清江鱼的话，从上往下看，它的眼睛是发亮的。好嘞，我现在去把它们放掉。哎呀，真的抓到了！1条，哎，都放掉了吧？把米也倒给他们。行了，换到这边来大概1个小时左右啊，就抓了3条，就是这么一个东西。那个鱼它游进去之后是不太能游出去的，因为你看在水里是这样放的嘛，它基本上很难可以游出去。你怎么做的那么端正呀，小白？这里每天前面的田边都是红色的，又到了太阳落山的时候。行啦，那这一次怪鱼沟的露营就到今天为止吧。明天我早上起来吃个早饭，收拾收拾就走了，回城了。